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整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朱威。朱威，你今天从北京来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一直以来我那个腰啊背啊就感觉就是弯的，然后很难直起来，坐着坐着一下这个就弯下去了，想过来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，然后刚好就是也是来上海这边找朋友玩嘛，就有这个机会就过来看看。好，谢谢你今天来，试一下我的整体。好的好的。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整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好了，来吧。他的长短腿比较明显，右腿长一点。好。吸气，呼气，小地讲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吸气，呼气，很好，呼气，对，哦，很好，还，It's good，还活着吗？活着。哇，谢天谢地。Yeah, this one's pretty normal. Oh. 很简单，这我会给你推。吸气，呼气，非常好。吸气，呼气。哦，哇，不错，太棒了。还有一点，好一些吗？不错，差不多平了。好的了。你准备好打爆炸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，来吧 ，Let's go。Alright。鼻吸，鼻呼。这样的，吸气，呼气。吸气，呼气。对。
吓人的部分结束了。 OK。好，整体结束了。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主要就是感觉之前不是感觉就是弯的嘛，然后做完之后相对会比较直一点，然后看后续怎么保持。好，谢谢你今天来，这里是我们的整体。谢谢。好，我和主威在 Chirocare 开了康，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